新闻乍听黄国麟采访报道。您都是用什么样的方式来缴保险费呢？为了鼓励民众多多采用转账代缴的方式来缴纳国民年金的保险费，劳保局最近就推出了抽奖的活动，而且最大奖是市价50万元的轿车一台。有老有少的民众排排坐，大家不外乎都是要问国民年金怎么保，缴多少。不过这位何贝贝比较特别，他是要来预先缴款。过去我都每个月都到那个超商去交嘛，因为他有寄钱回来嘛，我就既然他寄钱回来，我就一年的给他缴清就好了。674块钱的国民年金每个月得缴一次，但就是嫌麻烦又担心自己忘记，何贝贝干脆把一年份一次缴清。不过缴纳国民年金，除了跑银行、上邮局、走趟便利商店之外，其实还有变通方式。转账代缴的话，是您可以填这个单子。国民年金转账代缴，包括邮局、农渔会、各大银行等20多家金融机构都能办理，只是证件、硬件得随身携带。带着身份证、印章还有账户到银行去办就好了，金融账户，然后来扣缴保险费，不用。转账缴款每个月自动扣款，不收手续费。而为了提高目前仅60%的缴费率，鼓励大家多多申办便利的转账代缴，劳保局还寄出抽奖这一招。有汽车、机车、小笔电啊、相机等等的，总共126个奖，涵盖汽车、机车、笔电等奖项，总奖金200万。只要今年7月31号前办好代缴，而且有扣款成功记录，就会被自动列入抽奖名单。想要提高收缴率，主管机关绞尽脑汁，但是也要提醒民众，国民年金属于柔性强制的社会保险，虽然不缴保费没有罚则，但是会加计利息，而且一定得注意，超过一定时间没缴款，将无法享有各项给付。保险费在10年内如果都没有缴的话，以后就是想有钱想缴也不能缴。投保国民年金等于先缴保费给政府，老了再领回年金。假如失业或是缴不起保费，目前都有分期缴纳的解决方案，可不要因为一时漏缴影响下半辈子的养老权益。三立新闻王宁、郑远龙台北报道。